你半天了，处对象没？啊，这会儿凉快是不是？哎呦我的妈！问你处没处呢？老妹儿，笑起来真漂亮啊！老弟，你抱他，他不就是你的了吗？我说对吗？你看，别不好意思。处对象没有？处了。牵他手啊，处了。对，在这整点麻辣烫啊，老弟。啊，整点，真的，必须整点，老弟。吃不了兜着收我的。不客气，老弟，处多少钱了？好处啊，西红柿麻辣烫，我送汽水。谢哥。